阿哥，这是我亲手给你和姐姐绣的同心荷包，我祝你们白头偕老。阿哥，对不起，我真的很想祝福你们，可一想到我最爱的人要娶别人，我的心就碎了。你不要管我了，继续拜堂吧，我死不了的。本王带你去看大夫。阿紫，你说我只会把她当义妹，不会再有其他想法，可你为何还要在大婚时为了她丢下我？娶你是本王对你负责，可本王爱的人只有元，她很柔弱，和你这个女将军不同，怠慢不得。疯子，你是敢丢下我就杀了他！别忘记，我早有婚约，我也是因为救你才会被敌军抓住，坏了名声，被丢了职的。是你说要娶我负责的。你双手沾满鲜血，一身须眉之气，永远比不过渊儿的柔婉娇怯和善良。赐婚也只是双方父母当年的决定，本王从未爱过你，对渊儿却是一见钟情。但本王会信守承诺，一生只娶你一人，只把渊儿当义妹。不过若渊儿死，本王绝不独活。你看看你，哪有一点女儿家的样子？难怪阿哥不喜欢你，你抢不过我的。我因救阿慈被敌军抓住，受了很重的伤，才成功逃脱，守住了心安。可所有人都骂我是破心，陛下也因云儿停了我的将军之职。可我不会，因为我爱阿慈。可为何最后他会爱上这样的女人呢？求父皇帝秦渊寻一门亲事。那就赐婚给状元郎吧。阿哥，既然做不了你的妻，只要能待在你身边，我也知足了。可姐姐为何不肯放过我？我宁可死也不要嫁给状元郎。本王会要求父皇收回成命的，快到阿哥这里来。阿哥，我只有你了，状元郎还配不上她这个孤女吗？于书记，渊儿是本王的逆鳞，你若再敢逼她，我们立刻和离。为什么你一边对我承诺负责，边却又为了他一次次伤我？对不起，名分已经给你，心本王给不了。徐书锦，不管你怎么闹，阿哥都不会爱你。你若是聪明，就应该早点自请下堂，否则我保证迟早把你逼成疯子。姐姐，你想打就打吧，我不怪你。我离开阿哥会活不下去的，只求你让我留下来。那你怎么不去死啊？你做什么？渊儿身子弱，你居然叫她给你下跪！阿哥，是我自己要跪的。姐姐，求你让我留下吧，我宁可终身不嫁，我只想陪在最爱的人身边，否则我会活不下去的。那你就去死啊！这个家不欢迎你，立刻给我滚！渊儿，你不要激动，于淑琴，这里是王府，还轮不到你做决定。渊儿本就体弱，居然还把她气得吐血，你真是越来越让本王觉得讨厌。这么脏的身子，本王愿意娶你，你也该知足。做人不要得寸进尺。人说我脏我不在，为什么你也用这般恶毒的话伤害我？即便我真的脏了，那也是因为救你啊！要不是本王逼你，若可以选择，本王宁可死，不想娶你。我知道，我早该放手。和离书我早就写好了，可我不甘心，毕竟他和我早有婚约，也是我爱了多年的男人，我凭什么要把他轻易让给一个恶心的白莲花？前几日是本王说话太重，今日是你生辰，本王带你去逛街吧。姐姐，阿哥不懂女孩子的心，我去帮你挑礼物，不需要你。一起去吧，本王去马车上等你们。果若是你，早就退出了。不被爱的才是那个多余的，你又何必自取其辱？你以为我不敢杀你吗？杀了我，阿哥也会为我殉情。即便到了地府，他依旧爱我，而你却要给我偿命。姐姐，你快上车吧！你给我滚下来！姐姐，我已经把我最爱的人让给你做夫君，这还不够吗？我只是想陪你们一起逛街，都不可以吗？渊儿，你别激动。徐淑琪，你也太不懂事了。既然你接受不了和渊儿一起去逛，那就别去了，在家好好反省。
大夫说你受过很重的内伤，说不是你常年习武，早就没命了。本来就是表面健康，内在早已坍塌的身子，如今又气血攻心，更是雪上加霜，不能再生气了。我爱了多年的男人，我拿命护着的男人，却被一个伪善的孤女偷了血，叫我如何不气啊！我到底哪里不如他？因为您光明磊落，不是白莲花。姐姐，阿哥给我买了很多首饰，我叫他给你也买。他说你就是个男人婆，想必打扮起来也是东施效颦，奇丑无比。还说他最痛苦的事就是从不曾爱过你，却也不得不娶你。那是王爷眼瞎，看不到王妃的好。阿哥说很感谢你救了他，可他一看到你，就会想起你被敌军掳走后发生的事，他感到丧。你给我闭嘴！阿哥从未爱过你，我若是你，早就自请下堂了。既然得不到他的人，却得不到他的心，又何必垂死挣扎呢？你够了！这个小三居然敢这么嚣张！王妃和王爷一出生就定了娃娃亲，你算什么东西？可阿哥就是爱我的柔弱，爱我的温柔，不像你满手鲜血，歇斯底里像个疯子。你越闹，他只会越讨厌你。你给我闭嘴！徐书锦，够了！说你再敢伤害渊儿，本王不介意挑断你的手筋，废了你的武功。他的温柔都是装的，他从来把自己当成你的义妹，他想夺走你，我要你立刻送他走。够了！本王失去你一个人还不够吗？本王早就说过，本王不爱你。这个家有本王就得有他。我绝不会将王妃视为上面这个贱人，绝不！我们之间需要冷静一下。今日本王就会带着渊儿一起出征，最早3个月后回来。希望这段时间你好好反省，以后能和渊儿和睦相处。姐姐，你安心，我一定会照顾好阿哥的。父子，你明知道我爱你多年，明知道我被俘虏是因为救你，明知道我自幼习武，性格直率，不喜学他那样的矫揉造作，为什么你却要一次次将我和他相比，一次次为了他将我逼疯？他就这么优秀吗？你很好，但你永远没办法和渊儿相提并论。没有男子会喜欢一个杀敌如麻的母夜叉，更何况你的名声，没有男人愿意娶你。本王对你已经仁至义尽，本王不会娶渊儿，但心永远是他的。你好自为之吧。父子，你给我回来！王爷，您和秦姑娘一刚一柔，真是天生一对儿。为何您非要娶于书锦那个母夜叉呢？她被敌军掳走那么久，早就脏死了。就是秦姑娘柔情似水，和您才是天造地设的一对儿。您为何非要对于书锦负责？她就是个男人婆，哪个男人会喜欢她呀？各位大哥别这么说，如今我只是阿哥的义妹而已。凤子，你就是这么纵容你的手下羞辱我的吗？你怎么追到这里来了？赶紧回去！我是来借秦渊的，要伺候他必须和我一起走。阿哥救我，我不要和姐姐回去。王妃，谁不知道王爷和秦姑娘相爱，娶你是逼不得已。这么脏，霸占了王妃之位还不消停，真是贪心不足蛇吞象。就是秦姑娘给我们做美食，帮我们包扎，所有人都喜欢她的温柔，我们可舍不得她走，还是自己走吧。于书锦，大家都不喜欢你，包括本王。王妃之位给了你，你就得学会安分守己。秦渊，我告诉你，就算你魅惑了所有人，只要我活着，你都别指望抢走我的夫君，我耗都要耗死你。王爷和秦姑娘真是般配啊！像那个男人婆于书锦，敌军掳走还有脸回来，你脏死了。就是我要是他，早就直接死在外头了。这就是我一次次冒着生命危险杀敌保护的百姓和深爱的男人，我可真不值得。王妃，反正只要王爷不娶她，您就别管了，随他去吧。大夫说您的伤没有康复，反而因为一直动怒更加严重了。1个月前，本王和多毁了渊儿的清白，渊儿已经怀了本王的孩子，本王要娶她为平妻，但正妻之位永远是你。我不同意。
王妃，你也太不知足了，你名声早就臭了，王爷肯娶你为正妻，以身恩赐，所有人都知道他爱秦姑娘，你不应该坏人家姻缘的。姐姐，我一个弱女子，也没有办法反抗酒醉后的男子。如今我清白已悔，若你不同意，我只能去死了。那你就去死！够了，本王是来通知你的，不是征求你的意见，就当本王对不起你。不许你娶她！即便你不爱我，可我们一出生就有婚约，你也承诺过此生只娶我一人，我绝不允许你娶这个坏女人。这个家有我没的。那你可以去死。月儿娇怯柔弱，而你只会歇斯底里，处处威逼，哪有一点女人味？更何况本王每次看到都会想到你被掳走后发生的事，就无比恶心。本王不爱你，不要再闹了。他就这么好吗？好到你不惜一切也要娶她？对，本王爱她胜过一切。你们不让我好过，我也不会让你们好过。跟我走。放了他！于书记，你敢动渊儿一根头发，本王定将你碎尸万段。真是断肠死。我给你一个选择，你死换他活，你活他就得死。希望说到做到。你就这么爱他吗？圣骑之位已经给你了，不该这样的。渊儿若死，本王也不想活了。想不到我用命去爱的男人，最后会为了一朵白莲花想要杀我。我成全你们。可我们一出生就有婚约，你也承诺过此生。这就是战过那个神秘高冷的摄政王萧墨风吗？听闻他从不近女色，他身旁的女子定是倾国倾城的才女，即便戴着面纱，他都透露出高贵的气质。于书记还活着。好好说话，简儿可是本王的准王妃，注意你的措辞。姐姐，虽然你当初因为嫉妒差点杀了我，可我不怪你。若你还想回到阿慈身边，我没意见的。真是一朵恶心的白莲花。妹妹，你这么大度，应该不介意我给阿慈送几个女子做妾的吧？你休想破坏我和阿慈的感情，他爱的只有我。程悠悠，不装了，这么快就翻脸了？可恶，这个女人怎么完全变了？女装打扮居然这么美。于书景和本王还没和离，做不得你的准王妃。本王劝你还是离她远些。她双手沾满鲜血，男人婆姨，一点女人味都没有，没有男人受得了她的。风哥哥，你看我像他说的那样吗？你什么样子，本王都喜欢。于书记，你一直是男子装扮，如今这般装扮，不就是想效仿渊儿，讨本王欢心吗？东施效颦。现在还像他们疯子？我不像秦渊一样魅惑男人，不代表我不会讨你欢心。你配吗？是我曾经对你的爱，让你忘记了照镜子。这是做什么？陛下，昨天赐我圣旨，允许我修复。你有什么资格修复？当初本王伤也是为了保护渊儿，是你自己跳崖的。本王已经让你做正妻了，是你自己得寸进尺。陛下，若书锦不能顺利修复，那本王就立刻攻城。本王的女人不能受一点点的委屈。于书锦当初被敌军掳走，能活着回来，清白肯定早就丢了，你不觉得脏吗？你再敢诋毁书锦一句，本王就撕烂你的嘴。渊儿说的是实话，谁不知道于书锦被掳走半月有余，他怎么可能还干净？我为救你被掳走，你不维护，却和别人一样利用此事来羞辱伤害我。疯子啊，是我眼瞎，居然会爱你这么多年，你可真不配。这符我修定了，若谁有异议，我就杀。与你修复了，是疯子配不上你。好，真是艳骨铮铮，风华凛冽。
姐姐，你打扮成这样，不就是想让阿慈回心转意吗？可阿慈爱的人从始至终只有我。风慈，你真的不需要找个大夫看看眼睛吗？你是怎么看上这么个浑身散发着狐狸骚气的玩意儿？齐渊，你除了装柔弱，你还有什么能和舒锦相提并论？你这种人，倒贴给本王洗脚，本王都觉得膈应。我想怎么打扮关你们何事？风慈，你可不要说你被我迷住了，毕竟装白莲花谁不会？可我能保家卫国，我能救你，他能？当初不是说怀了你的孩子吗？原来也是撒谎耍手段。月儿没有怀孕，那也是本王怕你不同意她进门，才会骗你的。如今你卖力表现，不就是放不下本王吗？本王也不和你计较之前你想伤害月儿的事了。我们复婚吧，正妻之位还是你的。你像个什么东西？谁稀罕你的正妻之位？我早就成全你们了，我早就不要你了。于舒锦肯定没有忘记你，他当初对你百般纠缠，想赶走我，如今不过是短短半年时间，他又如可能忘记你？他定是想找个朋友回来气你，毕竟他打扮那么美，不就是想重新挽回你的心吗？只要他能保证不再伤害你，本王可以让他做个平妻的。于书锦，本王等你回来求本王。没想到他这么快就忍不住。于书锦，本王知道你爱本王如命，我们毕竟青梅竹马，本王也不是绝情之人，只要你跪下来发誓，以后不会伤害渊儿，本王就和你复婚，让你继续做正妻。姐姐，我也不会为难你的，只要你给我扣3个响头，正妻之位还是你的。你不要觉得委屈，毕竟只有这样，阿慈才能安心和你复婚。我也是为了你好啊。阿慈，你说不喜欢我以前的男装打扮，如今我这样，是不是比秦嫣更美？你爱上了我，休了秦嫣好不好？滚开！不许你勾引阿慈，你这个脏女人！行，不装柔弱了。原来你的男人被我们抢的时候，你也会急，也会叫啊。他是我不要的垃圾，配你这个垃圾刚刚好。你这个装货！我早就想扇你！贱人，你居然敢打我！打你还要挑日子吗？不许你伤害月儿，她是因为在意本王才会控制不住情绪的。风慈，你可真双标！秦渊激动是因为在意，舒锦激动就是无理取闹。那又如何？于舒锦爱的还不是本王，你也不用再帮他演戏了。小辣椒，你以前的眼光也太差了。以前是我先爱，我们去搬嫁妆吧。去把准王妃的东西都搬走。于书锦，你够了！你还要演多久？你觉得我像在演吗？不，他怎么会舍得伤本王？阿紫，我去引开敌军。别去，你会死的。我爱你，就算是死，我也要保护你。他那么爱本王，怎么会舍得伤本王？当初若不是于将军救你，我们早就抓到你。他的骨头还真是硬得很，被打了50大板都不肯招供你的下落。我实在是敬佩这个女人，若她没有逃走，定娶了她。没有糟蹋她吗？你把我们当什么人了？各位大哥，我只是一介弱女子，求你们放过我吧。这个女人得知你被抓，立刻就想被我们抓住。听闻她是你爱得死去活来的王妃，你的眼光这么长。放了月儿，她是无辜的。不知道她是不是和于书锦一样骨头硬？王妃，给你一个机会，你毕竟不会武功，我们杀你没什么意思，你可以走。当然，你也可以选择救疯子，只要你愿意承受50大板，我们就放了他。50大板不是要我命吗？你放过我吧，阿紫，我也想救你，可我身子弱，你是知道的。我知道，我死你也不会独活的。各位大哥，你们放过我吧。王爷，王妃不愿意救你，那就不要怪我不客气了。上路吧。放了。
放了他，否则我让你人头落地。于将军，这个男人不值得你心疼。我可不会心疼他。不过陛下从未亏待过我，说梦到风辞要死，跪着求我来救他。我既然答应了陛下，就要守约，丢掉你的武器，立刻离开。你这么重情重义的女子，可惜没遇到好人。阿姐，你还是忘不掉本王，才会来救本王的，对不对？你少自作多情。风哥哥，你看我刚才帅不帅？太帅了，快把本王迷晕了。我们得赶紧回去成亲，可不能让别人把你抢走。好啊。风子，5岁那年，你对我说我们已经被赐婚，但你不喜欢娇娇弱弱的女子，所以我就开始习武。我是为了你才上战场的，可最后你还是选择了娇弱女子。本王这么多年不成亲，就是在等一个灵魂伴侣。锦儿美丽善良，却又能像男儿一样保家卫国。她巾帼不让须眉，浑身都是优点。是你没有福气，这次来救你是本王同意的，下次你再被抓就自生自灭吧。此去生死不忘，一若秋浪，谁有情孤傲，不落迷朝，人海冷清透。云儿这是想去哪里？阿慈哥哥，你终于回来了，我准备处理好府里的事情，就随你而去了。锦儿说的对，你除了会假装柔弱，什么都不会，可他却救了本王2次。我这虚弱的身子和他怎么比？你难道愿意看我被活活打死吗？你哪里说？王爷，奴婢最近才得知，他之前总是吐血，用的都是鸡血包，都是假的。他以为您死定了，正准备卷走王府的银子逃跑呢。阿慈，不是这样的，我只是打算把这些捐了，做些善事，为你积阴德。我想捐了银子就心情了。王真是瞎了眼，才会为了你这样虚伪的女人一次次伤害锦儿。把这休书立刻滚！锦儿，本王知道错了，本王已经休了情愿，你不要走，回到本王身边好不好？本王需要你，远国也需要你。可我已经不需要你们了。当我听到所有人都在辱骂我的时候，我就知道这些年的付出都不值得。我救了你，就算是报答了陛下，以后远国的存亡与我再无瓜葛。不，你不能走。我们私有就有婚约，是本王一时糊涂，才会被情愿迷惑。如今本王才发现，没有一个女人能和你比。你发现的太晚了。像锦儿这种刚柔并济的女子，可是国宝。可惜你小子身在福中不知福。不过也感谢你的成全，我们下个月15成婚，欢迎你来喝喜酒。这一场踏尽山水，数多少离合远去，停在他肩头若蝴蝶起歇。风慈，你不可以爱上于书记。你说过，你只喜欢我这种温柔女子。我已经怀了你的孩子，你必须对我负责到底。滚！我惊觉今生相逢，是本父宿命之约，颠倒余生还一夜。我不许你去找于书记，我不会武功，救不了你，不是我的错。你说过你不喜欢他那样的男人婆的，如今我已经有了你的孩子，你不可以负我。那是因为本王从来都不知道她也可以那么美，而且她为本王付出了那么多。你不知道，你骗谁？你是不知道他爱你，还是不知道他为了救你被敌军掳走？你不过是不懂珍惜而已。如今人家找到了比你优秀的人，怎么还会要你？你闭嘴！怎么被我说中了吗？你别忘记，当初你宁可死也要护着我，已经伤透了于淑锦的心，你还射了他一箭。你说他该对你有多失望，才会跳崖？他不会要你了。住口！冲过去，别管他！以后我才是眼泪人，也得不到他了。锦儿，不要再给他好不好？求你，本王知道错了，是本王眼下心盲，没有看到你的好，是你给的爱太多太深。本王以为永远不会失去你，还会不顾及你的感受的。过去的事我已经不想再提了，我只记得我中箭坠崖后，是风哥哥救了我，我们三观一致，灵魂契合，我爱他，他也爱我。希望你不要再纠缠了。不，本王当时只是害怕你杀了秦渊，才会伤了你。本王没有想过你会跳崖的。正妻之位，本王一直是留给你的。风慈，你也真是挺可笑。简儿爱你时，你百般嫌弃，逼得她一次次崩溃。如今她成全你，你又后悔了。你不是有多爱她，你只是不习惯一直追着你的人不要你。不是这样的，锦儿，
我们青梅竹马，一起征战无数次，是你太强，让本王觉得自卑，才会在柔弱的秦渊身上找平衡。可是现在本王才知道，你才是本王最爱的人。风慈，你一次次嫌弃我双手沾满鲜血，说我一身须眉之气，说我脏的时候，想过我的心有多痛。在你为了救秦渊毫不犹豫吃下我给的那瓶药时，我的心就碎了，为自己感到不值。不过，如今我清醒了。晴儿，本王知道错，是本王配不上你的爱，可本王真的后悔了。你回到本王身边好不好？我们一起上战场，一起骑马射箭，一起练武，好不好？这些本王可以陪景儿做，不需要。你还是回去陪着你那娇滴滴的白莲花吧。晴儿，我知道错了，你不要离开我好不好？晴儿。在景儿又一次去战场急救我的时候，我就明白了秦渊和他的巨大差距。我也是第一次发现，穿着战服的他也可以这么美丽。他是风雨里不低头的那朵娇艳的花朵，却差点被我折断。小辣椒，你的剑术越来越好了。敌国听闻你要和本王一起出征，都直接送来了议和书，以后我们怕是没有机会打仗了。那我们就开个武馆，让所有女子都来习武，不让她们被男子欺负。只要她们愿意，女子也能上战场。好，女子也顶半边天。秦渊自从上次被马车撞小产后就疯了，每天在王府砸东西骂人。你打算怎么处理？贴都去尼姑庵吧，别再让本王看到他，恶心。晴儿，你和